在立春，一定會食立春嘅。夏季嘅食補有綠豆粥、蘆葦粥。喺谷雨嗰一日，一定會食梅樹陳皮。到咗秋冬季節，餐桌上一定少不了肉類同埋芋頭、豬肉、蘋果圖、早飯圖。壽面有野雞燕窩麵，寶點有紅薄脆、白麵香酥腰果、紅粉肉露雙散子。果盤有山楂糕花紅乾、李乾玫瑰餅。菜盤有鹽水雞、蓮子鴨、麵筋燒鴨、炸羊肉條、山肉豬肚、冬菇肉。酒裡有木瓜酒，呢啲真正係天下第一御膳。